我是全白，他也是全黑。我们今天去看一下香奈儿的预览。我这个脑门昨天卷头的时候被电卷棒烫糊了，给大家不要介意。当模特的时候都不知道给烫糊了多少回了，这脑门。而且是还经常烫到我耳朵，因为我耳朵比较支棱出来。Hello 啊！链条的这样的一个滚边，很多的一些隐藏的细节。就是在手工的时候，它其实是故意留下，变得更加的具有贴服性。太听话了吧，很淡定。这人冷到直接进店选购冲锋衣了，别说颜色还挺搭。啊，它有点那种粉粉的，对，怎么样，暖和了吗？夏天是不是到了？对，真热，不够你嘚瑟的，有点妩媚啊。哎，这就是咱们卖的那个新年系列的，太可爱了，还举一个八，还喝酒啊，Happy 酒，帽衫也挺可爱的。他可是用着不太友善的眼神看着我，还在这，好可爱呀！他们衣服都好时髦啊。嗨，你在这儿，狗都有奶鼻子糖葫芦，我都没吃过奶鼻子。然后那只狗做完了，对，然后把我包一扔，然后把衣服甩这儿，就希望让这只狗坐这儿。哎呀，好可爱呀！哎呦，判若两人。跟到这儿的时候，就是冬天在外边溜达。哎呦呵，拿捏。太想看了。都是颗粒的，烧完之后会像液体一样，可以像牛奶一样浇在这个上面。好像是，还挺好看。好沉啊。配人这音乐，喜庆。你应该再拿一根糖葫芦。哇！太美了。好漂亮哦！这是做出来的花瓣。自从我跟便利在外面临时买了这个衣服以后，我就脱不下来了。这衣服又轻又薄又暖和。这是广告吗？不是，这不是广告。我不喜欢穿太轻的衣服。主要是你也不需要保暖。介绍一下，这个黄色的带着毛毛的，很软糯的衣服。小熊装。小熊装。好久没见过书报亭，这个品牌必须得找我代言。你看 ，HH， 赫赫，啊，赫赫，好好。怪不得我这么喜欢这品牌，原来它叫赫赫。这不是广告，这不想出来的。光呀光呀光！大家要找一下我们现在买到了什么？找一下。对，在你身上找一下，肯定有眼尖的宝宝。但是试衣环节。哎呀，很久没有在这视频里出现衣服架子的衣服。观众福利到了。后面怎么那么像霸王龙的小手？准备买这件 Rick Owens 和 Moncler 的联名小短款。1只、2只、3只，还有一只藏在那里。我们来吃饭了。这个后面这个像屁股一样，这螺上面的那个深色的是黄，是黄吗？哇，很诱人。
人呢。好吃，好吃，好吃！小饭桌，一边嗑瓜子一边聊大天儿。来吃饭喽！鸡头还得动一动。哇！周游。能整块的话，整块吃。我就来了，到汁了。记得石斑鱼。哇！你看上来之后我还厚着。麻香麻香的。很香。小鸡。哇！和我的薯片有点像。九肚鱼麻婆豆腐拌饭。拿来吧你！你们福建闽南的。漂亮啊！哇，这个好漂亮。今天回到家里了，编辑里给我买了一个糖。达拉，你为什么在桌上？那天我想问编里，琥珀糖是什么味道？一直看那个博主在嘎吱嘎吱嚼，编里说他也买了一盒，他就给我也买了一盒。好几个颜色，刚才还把它放冰箱里，就为了让它更脆一点。但是我们家扫地机器人现在在嗡嗡的响，我也不知道能不能收到脆的音。这个好吃哎，里边是那种葡萄软糖的味道，外面是一层脆的。再吃一个蓝色的，看什么味道？好看呀！说不上是什么味道，就是那种酸甜的糖果的味道，好好吃。因为它不是很甜。哎，我咬我！耶，有巧克力，再跳一个，冻得嘚嘚的，好逗啊！好可爱呀！可爱可爱。都别小麦克风。这是长腿版啊。我们仨又 call back 一下。跳的真好。好可爱！哇，这是新的，就是那个扣。感谢参与，谢谢参与。完了，这么可爱啊！不是我为什么那么口眼歪斜呀？我想问一下，你这镜头有问题。小鲁来买抽奖的礼物来了，这大包小包的，又给大家买了新的蜡烛。不是，我们这正点餐呢，然后这个都吃上了，怪不得一碗都快没了。你看看，太饿了。我们一会儿一抬头，这全空了。关键他说他减肥呢。在进这家餐厅之前，我自己嘴唇都白了。然后店里半张的又上来了。这是我跟老张每次都想来，然后每次看见人多都失败，没有来成功的这家店。我倒要看那咖啡店什么来路。嚯！挺好看的。怎么着？下次再来。我们要出去吃饭。它这也是双头的，这边是那种带闪的，我最近发现的好看的颜色。它这边是一个透明的，但我现在先不刷吧。新买2个眼镜，这个就是你们之前一直问我那个晚间护肤视频，我最后戴的那个近视镜。
然后我最近又新买了一个，就在网上买的，我的那个型号已经停产了，所以我新买了一个。它也是带帽的嘛，跟着我东奔西走，它有很多地方都已经裂开了，版型差不多，还挺好看的。然后是一个这个 Coiseo 是这么读，眼镜盒挺好看，镜架是这样子，那种比较乌的那种金属色，这就特别像他们品牌的那种调调，也挺可爱的。它是偏长一点点，酷的那种少女感的气质。侧面是这样，这镜架相对这个来说肯定是更便宜一点，就比较适合我们平时这种放在包里面，如果没化妆啊什么的就拿出来戴一下。这个是因为它是那种材质很好，很轻很轻，因为我的度数是450度，厚一点的镜片配上去它就会有点重，所以我镜架就尽量选那种特别轻的。它这牌子就是1905年就创立，百年品牌。他们俩又要拍照片了，模特儿都已经就位了，你看还穿上我新年买衣服，我在这独自美丽。还挺好看，一边点菜还得一边跳舞。为什么刚睡醒都要那么嗨？你们夫妻俩有点卷啊，就是在这儿各自自拍。大骨髓，哇，这剪不断理还乱。可以。这个时候的编辑任人宰割了，只能让我拍他了。很专业。我乐这么两下，我这顿饭都烧了。看编辑里来的往那儿一窝，让大家看看编辑里的生活状态。A few hours later， 就看编辑里今天这一天都定在这儿了。变高了，你瞧瞧这点。你什么时候受过这苦？你找个座呗，我再给你拿个座。你看给我吹的这一半高起来了。昨天没喝成，今天又来这儿了。做客，今儿必须给他喝了。好。然后我吃着我这锅巴，还行这锅巴。哎呦。哇，是有吃呀，那这是怎么回事啊？这个就倒一这么大长口一杯子，对，拿了一桌子，我跟编辑这小饭桌支起来，我得给大家看一眼编辑这饭。哎，一坨黑。好，我这是蛋包饭，编辑还给我开这小氛围灯儿。对。请见这3对客户的过程中，大家可以发表自己的意见，觉得他的穿衣风格是拉还是夯，可以在弹幕里面告诉我们。了解看不敢，抢不抢？现在给杨鲁进行一个试色和封唇的动作，抖，嘴撅着，你放松，放松不是痴呆。你怎么画到我人中上了都？现在特别像嘴扇了，冬天的时候舔那嘴唇，然后上面红的。专业点儿，先把它这唇线勾勒出来，但是不要延伸到嘴角，因为如果你延伸到嘴角的话，你嘴就太大了。这个地方要下来点，下来太多了，确实是有点画出来一点，画出来了一点，然后把这个先填上。你等会儿晕一下，这儿可以加深一点点。上火了吧？现在就是画一个翘的嘴角，行，完成。杨鲁，你干嘛？杨鲁，干嘛呀？不行了，我要吐了。